车迷最期待的圣诞更新大礼包终于来啦！这次总共有10大更新，我们浓缩车主最有感的整理给你。第一个，车主敲碗已久，终于更新了 Tesla Vision， 新增了有3D 建模，已经接近是360环检感觉。可以发现呢，它包括路标、标线都会很清楚，这个对我来讲很实用，就不怕会刮到轮框。第二个，盲点侦测，就是在行进的时候打方向灯，如果你的车侧旁边有车的话，它也会在你的镜头的画面旁边出现红色的提醒。第三个，现在也新增了 Apple Podcast， 可以直接在你的选单上面直接聆听哦。第四个，还有新增了一些游戏关卡、新游戏等等。第5个，现在哨兵模式也更新 B 柱镜头，可以看看哦。第6个，在灯光秀部分，除了新增一首歌，也可以自定灯光秀。第7个，在解锁的时候呢，除了有一些新增的解锁音效，超多可以选择之外，我觉得最厉害的是你可以放上你喜欢的音效音档，或是自己录制自己的解锁声音。所以以上圣诞更新你们还喜欢吗？我觉得最酷的还是这个。